这里的风景很漂亮哎。我们今天来到了Pantai Indah Kapuk区，在雅加达，对，在雅加达。不然大家以为我们在哪里？好啦，反正我们的频道就是专门拍印尼相关的，所以一定是都是在印尼拍的哦。今天呢，其实来到这个区，当然除了就是走走啊、晃一晃啊，主要也是等一下我们要去吃一间餐厅哦。对，但是先不告诉大家是什么，就是给大家猜一下这样。这里是 Cove Batavia， 算是蛮新的，但是还有其他更新的，我们还没有去啦。对，因为真的是太多地方了，就是没办法一个一个去这样子。对，之后会一一介绍给大家，如果有机会的话。对，然后现在我有点饿了，唉，蛮饿的，讲那么多话。好了，我们先去吃东西，走吧，走。现在我们要进去了。2 orang. Ini di sini ada 2 ya. Wah. Di mana?你们看，从进来到坐下来，它的菜就马上上，完全不用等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这个蛮好，是全部都有包那个保鲜膜，所以就是比较卫生一点。一般如果你们在外面看到一些巴东餐厅啊，它其实是没有用这个保鲜膜的，所以你们可能会觉得比较没有那么卫生一点，但这个就相对比较卫生。好，打开这个保鲜膜先。然后记得来这边吃的话，就是要吃什么打开什么。不然到时候如果你们每一样都打开的话，你们会吓到，就付钱的时候。然后这个是饭的部分，吃个饭。吃巴东饭是一定要有饭的，因为就是它的那个菜都非常的下饭，就都是比较重口味的，所以没有白饭是没办法的。白饭。然后饭就是看你们能吃多少就舀多少，不要太多，不然到时候就浪费。其实呢，巴东它是源于印尼的西苏门答腊省的省会城市，那就是巴东市。这个巴东饭其实是米南加堡族的料理嘛。那因为他们鼓励成年的男孩要出去打拼，所以才会把这个巴东饭带到就是全印尼各地，就是大家想吃巴东饭，就是随处都可以吃得到。对了，忘记跟大家讲，就是今天我们吃的这一家呢，它叫做 Pagi Sore。Pagi 就是早上 ，Sore 就是下午，就是无论早上下午都可以吃得到这个巴东饭的意思，可能是这样子。好，第一个我们要来吃的一道菜，那就是rendang，就是这个。这样讲rendang，那其实呢，巴东料理有很多都是使用椰奶，为什么呢？主要就是苏门答腊省也是生产椰子的主要圣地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来吃看看rendang。这个rendang哦，其实真的是蛮难煮的。它是用椰奶，然后加各种香料，要熬煮大概7到8个小时左右，很难煮的。自己煮要煮很久，所以就是出来吃比较好。一间巴东餐厅好不好吃，取决于它的rendang非常的重要。就是它如果rendang不好吃，那就这个巴东餐厅做的不成功了。好，我们来吃看看。其实我觉得它这个rendang做的非常的入味，但是它蛮辣的，我觉得有点辣，但是很好吃啊，就配白饭就刚刚好，而且它不硬。我觉得重点是它不硬，因为之前其实我吃过有点相对比较硬的rendang，然后你怎么咬都咬不动，这个真的是不会咬不动，但它没有到那种5分熟的牛肉，不是哦。我刚是忘记讲说rendang是用牛肉做的，对大家rendang是用牛肉做的。来吃一口。接下来我要来吃蔬菜，这应该是椰奶木薯叶，打开一下，看起来也是非常的下饭。
好，来吃这个一定要配白饭。金美天人，这也太好吃吧！感觉只有吃这个，我就可以把一整盘饭都吃完。其实吃巴东饭其实应该用手，大家，我这个是不太对的示范，就是用叉子跟汤匙。这巴东饭其实你是要，就是把所有的菜放在里面，然后用手这样吃的。对，但因为由于拍摄的关系，我们比较希望可以拍得比较优雅一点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没有用手吃。好，这吃完了，这个好吃。然后我们还要再吃，哦，这个它是我们把它叫做 ayam pop， 其实 pop 是 popular 的意思，就是流行嘛，有名这样子。不然我就把它取名为流行鸡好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把它就是取名，反正它叫 ayam pop。这个 ayam pop 其实它是源于苏门答腊的一个地区，叫做 Bukit Tinggi。它原本是个炸鸡嘛，然后呢，因为大家就想要快一点，等不及了，想要赶快吃，然后呢，老板就是还没有炸好，就是还没有炸到就是金黄酥脆，就把它捞起来的，所以呢，就变成这个颜色白色，炸一下就放进油里面，可能才5秒钟，然后就拿起来这样，所以就才白色的。就这个吃法，它是一定要沾上这个辣椒酱，沾上这个辣椒酱，然后配个白饭。这个这样绝了，辣吗？哎，这个很辣，这个有点辣，真的是好吃的。我觉得它的辣是那种一下子冲上来那种，就你吃完一开始你觉得还好，然后后劲那个真的很强，但很好吃。因为它这个鸡其实没什么味道，就是很淡的。所以一定要沾上这个，只是我刚刚是错误的示范。大家如果要沾，就沾一点就好，不要沾像我这样这么多，太辣了。然后呢，基本上你们如果来吃巴东餐，最主要点的就是这3样哦，我觉得最基本的。然后其他其实还有很多东西，哦，还有一个，我不知道这个在别的餐厅有没有但这边。你们一定要点上这一盘，这个就是牛皮饼。听到牛皮饼，你们可能会吓到，但其实不用担心，它很好吃，对，而且它会淋上这个酱，可能是古拉吧，就是这个酱让它变得更好吃，我觉得。就是有这个甜点，你会上桌，你看有2个甜点，这都是要付钱，然后还有水果，这个也都是要付钱的哦，大家不要以为这个都是免费的这样。好的，基本上呢，就是这些料理，你们如果去巴东餐厅可以点看看。我建议啊，如果你们是第一次吃巴东饭的人，可以来这边，因为我觉得这里相对比较环境比较好，就是整个体验感是非常好的，然后又比较卫生这样子。而且你们不用有选择障碍，他就你坐下，他就给你上一整桌的菜，你完全不用看什么看菜单看超久，然后还看不懂那印尼文是什么这样子，对，没错。但是这个没有标价啊，这个不知道多少钱，我也不知道吃了多少钱，等一下给大家公布一下这样子。好，那我就继续吃了，大家。由于太辣了，所以我们点了一杯饮料，吃咖啡，不错喝，但一般吧，我们觉得没有太让人惊艳这样，只是能解辣。不知道这杯多少钱，等一下公布一下，等一下我们结账就知道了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它有一个菜单，就是另外它是饮料跟甜点的菜单。就假如说你们就是想要另外点的话，因为像一般如果你们上桌，它会给你一瓶水这样，
这不是给哦，这个是要付钱，对不对？要付钱。然后呢，如果你们觉得啊，我不想喝就是矿泉水，就可以点个饮料，这样它就有个菜单，然后也是没有标价的，我也不知道多少钱，对。然后你们就是可以点甜点啊什么那些，对。然后还有各式各样的饮料、咖啡，超齐全的，对。解辣，真的，我觉得一定要点饮料，也就是水是没办法，我觉得水是没办法解那个辣，其实真的蛮辣，我觉得如果是很会吃辣的人是还 OK 啦。但我觉得它这个辣真的是，如果你是完全不吃辣的人，可能这个巴东菜你就不要挑战了。在印尼的话，就算大家说，哎，你怎么去印尼没有吃巴东菜啊？不行，就说我不会吃辣，真的不要挑战，真的蛮辣的。其实我差不多吃完，然后等一下去外面看一下，走一走啊，然后等一下要结账，等一下结账的时候就会告诉大家我们总共吃了多少钱。看我们吃了多少钱，总共30多万印尼盾，也是蛮贵的哦。因为巴东饭，应该通常吃巴东饭是一个人3万，对不对？2、3万块才对。走了，走吧。好的，走一走，我们就绕一绕到了新唐人街。等一下晚上要去唐人街看看。对，哎，告诉大家，就是唐人街如果来的话，可以选下午到晚上，很美的，就是有开灯。对，然后等一下我们就要去看一下喽。那我们今天这个影片呢，就到这里了，因为对，也是有点累了，没有啦。好，反正今天这个影片就先到这里了。希望大家以后有机会来到雅加达，可以去尝尝看我们介绍的那个巴东饭，就是巴吉索类产品。好了，那我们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